好啦，我哋中休之後呢，要為各位觀眾送上一曲呢，方文正先生嘅《曹丕守府》。曹丕呢帶軍呢係圍困鄴城，亦都到袁紹府上圍守袁紹，但係好可惜，去到只係見到甄宓一人，佢只好將甄宓帶回府上。咁送上呢曲呢，我哋係邀請到譚偉強老師、夥拍蔡歌勁小姐嘅，掌聲歡迎佢哋兩位。曹丕大漢中郎將匡扶國運匡扶國運莽莽蒼蒼亂紛紛，群雄割據逐鹿頻。行道替天平歪網，文韜武略正乾坤。曹子桓領雄兵官渡之戰大勝請其能何有奏滅烏巢，收復了白馬延津當亞平，豈不諸軍金鳳相負命將鄴城圍困為把民心撫順要將袁拿小省琴風所成嘅詞盼燒金冀州牧嘅放虎弟臨先禮後兵為謹慎使人押解返京嘅行由中一卷全令把守四門，有為令分撫水果賴隨晏步進來堂，韶光暈暈，世事神恨，回首望，倍傷心。輕輕
和暢心韻，貴州空群，逆境驟臨不恨，天地忽他奔，戰禍臨。曹軍打遠州莫驅奔，四周官人悉數邊近，強定神為保大國盤犧牲，盡拖延作主公嚟惶惶軍令責於一身，反原是抄家和拘禁。昂霸氣，進府內守尋，豪門內廟影沉聲，仿似離暗方陣，真是背於情理，令我疑鬥。驟生吉胸袋着針，誰是夜傷心？我奇怪啦，忽聽細碎搖琴和唱凄涼曲韻哎，袁府家人樓前答話。似受冰煙火喪，強迎前線，保留恨意。凌波微步江與我，似初讚撫佢出綠嘅波。色雅最英雄，強鎖心。言夜馬陣，下嚟將
娘有禮。何時書轉講貴，堂聲家林兒。曹上震天威，亦當平幽奇啊！劍兒利問將軍曹丕，新大捐命嚟，到此間獻兵馬，困鄴城將那四岸哨啊，包鉗壓返京城，想記運啊！紅雙人興戰陣，得勝者傲稱霸通群，敗張康只是淪為罪人。你出言重輕不咩分，你是袁家甚咩親？我急找貴婦老主人，在哪裏尋？將軍啊，如此原是太遺憾啊！統領四周諸軍，16載迎清正監，得集遍萬民啊！從相無理，動當當，主公領兵征戰雲，至今未回來。我亦憂往心，勞屬遠事，家眷親，殊到胡宣山，堂堂太尉府，只剩妾一人。元州目不在家中，就此拜別將軍。黑書無知，難答問啊！慢咗，寇老爺，衝官怒火中焚，一派胡言徒蒙混啦，青紅皂白親便分啦，嘩啦啦！我首府尋查，你要親來將路引。倘若我抗命不從，庭院深深，怕將軍你容易迷暈。我便封門縱火，玉石俱焚。倘若你搜不出來，這便如何？這個，嘿，敗軍之將定然家園藏隱，
若我找尋不到，便解封元府，異地找尋。此話當真？當真。果然。果然。如此說，可願擊掌為憑？據你保證。你又來。你又來。你又來。來。還弄大為低手，強震七拍定三魂啊！見他威風凜凜，殺氣騰騰，我默默無言將計運。紅野山，禮下佳人溫靈於身，遙說戀苦醉心，請領曹謀府中查尋有我終結極過雷騰堂前升將報三軍。令江下三軍列陣，按略策細細守陣。前營守實東苑，後營西流燈，左營探南商，右營東郭陷，中營隨本帥，中堂西找尋。姑娘咁煩人啦咯！於宅院外、宅院裏，尋不尋，無必夠低根。地府內，鳳閣上，要敵寇，再沒法引神。未歸鄴城，夫女難以有應音。假來幾番尋，未禁匹夫暗角的身，莫非蝶信報假作真？出師公未遂，憤於心，先令退三軍，再將真相問。
總捐過嚟，傳令三軍院外候命。路路奉君明察凌晨，他未恐劫侵，臨危意穩，請益利自身，不苦力拿處望高陣。定想高義真心，主公出戰未回，愛護女隻宅女妻身。呸！胡言道讚與不真啊！若在信口雌黃，有怪我手辣心狠啊！大元帥。實情盡高長，君可問意雲。主公乃是眷親，賜名復聖恩，盼你劫運，春喧雲，將無人。肌膚妻身，吹奏這取唔同胡花音，主公驟然召眾親，說幽州及冀州陷戰災困，他親赴戰場前辭換。抗兵侵，解散家中勞工切記，金錢後真，老失靠奔，走也沒路，喜若紅裙，願記住責為後勤處後舵，愛主公范家燈。執軍令搜查袁紹嘅家，只見留空人廟，願意跪避，胡或貧生啊！眼前驚訝，淚拼嘅停，言若懸我，卓若方也知，我見有憐憫啊！進退兩位也難，把是無功而返，無顏復軍令無面見堂凳啊！這老朱顏經師忍，顯情相負，色意雲啊！自古兩眸早白雲啊！從來厭色眾千軍啊！驟一驟，驟此計易行，運轉乾坤，靠紅嘅分。甄姑娘，請隨本帥同回許昌，對相父說明底蘊。你如若不從，鄴城難點太平燈。將軍啊，我受制於
應思去，再相近，你所求眼答允。葉城嘅即解禁，安泰面淪陷。萬民若能被劫，我未願意千里奔。哎呦，好！黎欣欣拜謝我叫信任，對客如同上賓，烏陰空群當成座駕經詩人。望將軍言而有信，退兵命令要執行啊！斥退六軍山勇陣，兵歸市裏有亂民，為規軍法來過問，黎樹田莊射色禁妖侵。拜謝元帥。